伊朗于以色列时间14日清晨发动攻击，就是今天的凌晨，首次从本土对。不过大家可以为以色列祷告的是，第一点，在这块土地上的人的身心的健康。Okay, guys, it sounds like a siren, and now I haven't checked the time, but I'm pretty sure it's midnight. Oh my goodness. 现在是晚上1点47。听起来是蛮近的。现在，在那里，在那里。在拦截，在拦截。天空都听得到轰隆隆的哦。现在房间开个小灯，要先睡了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早安！经过漫长的一夜，现在要来跟大家说明以色列现在发生的状况。伊朗于以色列时间14日清晨发动攻击，就是今天的凌晨，首次从本土对以色列发动空袭行动，已知总共发射185架自杀式无人机、36枚巡歌飞弹以及110枚中程弹道飞弹。这场空袭在今天早上6点全面停止。空袭飞越伊拉克、约旦领空，还有以色列南部 Negev 和北部的 Golan Heights。在前天4月12日，美国提前预警，接下来的24到48小时内，伊朗会发动攻击。大部分的飞弹被以色列防空系统成功拦截，只有1名以色列孩童受伤。伊朗承认空袭责任，是为报复4月1日以色列空袭伊朗驻叙利亚大使馆的行动。该空袭造成至少13人死亡，其中包括伊朗准将 Zahedi 等7名高级军官。伊朗表示，如果以色列对此次空袭进行报复，他们将会对以色列领土进行更大规模的攻击。接下来是以色列的应对和后续影响。以色列和其盟友总共拦截了超过300个无人机还有飞弹，99%成功拦截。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表示，以色列将取得胜利。联合国秘书长呼吁停止敌对行动，避免中东多个战区爆发重大军事对抗。那国际又是如何反应以及其中的政治动态呢？首先，美国预先警告并与英国、约旦联手拦截伊朗无人机。第二，白宫担心以色列的行动可能导致中东大战全面爆发，对以色列政府施压，避免局势升级。第三，以色列国内对纳坦雅胡的战略决策有不满，认为其未能有效处理与哈马斯的冲突，且受到高度批评。最后是伊朗在中东的行动还有地位。第一点，伊朗在中东地区长期以来一直是局外人，但透过支持什叶派组织，已在该地区展现了军事力量。伊朗支持超过20个组织提供军火训练和财政援助，但这些组织也有自己的地方利益。最后一点，伊朗的行动引起了国际关注，特别是对以色列进行报复空袭，可能导致区域局势进一步恶化。以上的资料来源来自报道者 Sky News、State of Israel、DW News。以色列国内这3天的措施是可允许集会最多1000人，照常上班，但是所有的教育活动是禁止的。所以我们学校也改回线上，在特定的区域靠近加萨还有战线区域，
集会人数的限制就有不同。上礼拜穆斯林的 Ramadan 刚过，下礼拜犹太人的逾越节又快要到了，而这当中发生这样的空袭，让大家都紧张不少。不过大家可以为以色列祷告的是，第一点，在这块土地上的人的身心的健康还有平安；第二个是在加沙的人质，目前还有100多位人质在加沙；第三点是我个人觉得特别重要的是，不论我们怎么祷告，用我们人的意思去思考，但是愿主的旨意成就。就这样，这是一部非常及时的影片，没有过多的剪辑，没有特效，没有太多的后置，主要是跟大家报平安，然后也让大家了解现在以色列的状况。那我们就下一支影片见，拜拜。有一只乌鸦飞进我家，该怎么帮它？不要把那个。不是，他是进来叼我的饼干呢，我室友的饼干。啊！不是这样子，我要怎么过去帮他开窗？好哦，你冷静哦。啊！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快飞出去！哎，他还给我拉屎 ！Hello， 出口在那边，快点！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有时候人生不要执迷不悟在你以为是出口的地方，不要还给我想说可以带走饼干。你的饼干给你吃了。叼走，把它叼走，快点，快点。